同一个膨胀螺丝，只需要2招，就能让它的承重从18公斤提高到104公斤。上期和大家分享了所有类型膨胀螺丝的特性、各自的承重，以及不同前面应该用哪种膨胀螺丝。评论区很多人都觉得产品自带的这些膨胀螺丝有点不太够用，承重只有几公斤，最常用的小黄鱼也才18公斤，没想象中的高。其实是有2种方法可以大幅度提高它们承重的。上期之所以没讲，是因为当时时长已经14分钟了，227个素材，接近100GB 的大小，剪了好几天，越剪越卡，越剪越慢。与其粗糙的加进去，含糊的提一下，不如详细独立出来一期把它说清楚。为了弥补大家，这次我给相机换上科技区都很少见的特种微距镜头，大家边在微距下清楚地看清膨胀螺丝的工作原理，边告诉你如何给它们增加承重。另外再偷偷告诉你，当你手边没有膨胀螺丝时，用一次性筷子其实也能有不错的承重效果。如果你理解膨胀螺丝的原理，不难发现，它的本质其实就是螺丝、螺栓和墙面3者的相互挤压。如果螺栓筒壁够厚够硬，或者凸齿够多够大，拧入螺丝时除了螺栓筒壁会挤压墙面以外，这些凸齿也会像钉子一样钉入墙面实现固定，自然承重足够高。那没那么多齿的塑料膨胀螺栓又如何提高承重呢？答案很简单：一、缩小它放入的空间，即钻更小的孔，空间小了，拧入螺丝后螺栓贴合的自然就更紧密了，承重必然也变得就更大了。那孔径大小不能改变的话，又怎么办呢？方法2，拧入更粗的螺丝。粗螺丝可以减少螺栓与螺丝之间的间隙，增加螺栓的膨胀效果，一样也能增加承重。这2种方法经常干活的朋友和老师傅都清楚，之前在老师傅偷学来的技巧这期也分享过这部分内容。现在既然有仪器可以数据化，那我们索性就实际测一测，看看开孔大小的不同，配套螺丝粗细的不同，究竟承重数值能差多少。我们先来看开孔，常用的钻头是6毫米的，其实还能买到 5.5、5和4毫米的混凝土钻头。6以下的这些不是国家的标准尺寸，大品牌基本都不生产，都叫非标钻头。担心质量的话，也可以买偏心钻头，毕竟6毫米左右的小孔用冲击钻也能开，就是效率慢点、费钻头点、钻不通钢筋。墙面开孔那期也和大家提到过这部分。配套送的螺丝大多为 3.6 毫米的，钻出不同大小的钻孔后，我们开始测试。但塞膨胀螺栓时发现4毫米钻头开的孔实在太小了，6毫米的螺栓根本就塞不下去，所以这组就不测了。开始第一组，6毫米钻头开孔的承重，数据还和之前一样，依旧是18公斤。第二组 5.5 毫米钻头开孔，等于是孔径缩小了 0.5 毫米，承重为 30.5 公斤，几乎翻番了，半毫米效果这么明显。第三组为5毫米钻头开孔，孔径缩小1毫米后其实缩小很多了，拧螺丝就明显有阻力感了，承重竟然有92公斤，是18公斤的 5.1 倍了。接着我们再来看看换不同粗细螺丝的结果如何。刚才都是用的配套的 3.6 毫米的，我手里还有 4.0、4.2 和 4.8 的。先是 4.0 的，6毫米开孔用4毫米螺丝的承重为24公斤，比 3.6 毫米的螺丝多了6公斤左右，变化不大。再来看一下 5.5 毫米开孔的结果， 5.5 毫米开孔用4毫米的螺丝承重为45公斤，比 3.6 毫米的螺丝多了15公斤。再来看5毫米的开孔，5毫米开孔用4毫米螺丝的承重结果为约84公斤，比刚才92公斤小了些，但整体差别不大。再来试试 4.2 毫米的螺丝，6毫米开孔用 4.2 毫米螺丝的承重为24公斤，和刚才 4.0 的螺丝结果一样。我又给它换了 4.8 毫米的螺丝，又试了下，拧的时候也是很难拧了，但承重为26公斤，也只高了2公斤。当我观察了一下拔出来的膨胀螺丝，螺栓已经被撑得非常开了，等于是其中一部分已经不和墙壁接触了，这样撑开部分其实就和钻孔不接触了，可能这就是承重变小的原因吧。继续测刚才 4.2 毫米的螺丝，在 5.5 毫米的开孔承重为37公斤，也比 4.0 螺丝的45公斤小了8公斤。
看了下拔出来的膨胀螺栓，也是能看到一部分螺丝的。最后是5毫米的开孔， 4.2 毫米的螺丝在5毫米的开孔承重结果为机器的上限104公斤。我之前也测了随着商品赠送的这种膨胀螺丝，5毫米开孔换4毫米的螺丝，承重为71公斤，比之前6公斤、8公斤高了10倍了。所以结论就是，钻孔略大时，小程度的增加拧入螺丝直径，能增加螺栓螺丝墙面的贴合度，带来一定程度的承重提升。但一味的加粗螺丝反而会导致膨胀螺丝撑得特别开，因为钻孔里面是有空间的，所以撑开区域就会凹陷，等于是减少了螺栓与墙面的接触面积，减少了摩擦，从而减少承重。而钻孔小的时候没有这个问题，装的时候螺栓需要敲入，就说明螺栓与墙面没有太大缝隙，螺丝拧入时也有很大阻力，说明螺丝与膨胀螺栓之间也没有缝隙，这样螺丝、膨胀螺栓、钻孔三者之间紧密贴合，所以承重能达到理想的最大值。达到理想承重时，就不要再换更粗的螺丝了。这样一是只会让你拧入时更费力，二是有可能拧烂、拧碎膨胀螺丝，得不偿失。总之一句话，6毫米的膨胀螺丝无论是长什么样，只要开5毫米的孔，用 4.2 毫米的螺丝就能达到最大承重。所以无论你是自己装还是师傅给你安装时，你都要保证膨胀螺栓是紧紧的放进去的，是紧紧的拧螺丝的，这样保守都有个50公斤左右的承重，甚至更高。放入的时候松，拧螺丝的时候也松，那这个固定和承重效果自然就非常差了。不过以上结论仅限于塑料这类软有形变空间材质的膨胀螺丝啊。这种又小又浅的6毫米开孔，我相信大多数人也不会真的放50公斤、100公斤的重物在上面的，大家只是求个心安。不过知道怎么样能固定的更牢固，总归是好的，这也是这期视频的意义。如果你手边一个膨胀螺丝都没有，其实一次性筷子、木楔也能充当膨胀螺丝，你只要保证它能完全填满钻孔，或者说很生涩的敲进去，它自然就会有非常好的摩擦力，这个承重一样也非常惊人的让人满意。如果孔钻大了，塞些一次性筷子效果也一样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全部内容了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如果对钻孔、电钻不知道怎么选的话，也可以看一下我之前这些视频，一样也是讲得很清楚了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